爷爷，你怎么什么都知道？那当然，孩子，我已经活了很久很久，可以说我们是这个世界上最古老的生物了。我大概什么都见识过。真的？比如呢？比如气候吧，各式各样的。也见过好多动物吗？当然了，最早的时候就是些昆虫和蜘蛛，后来就有了兔子和熊，天上还飞来了鸟，落在了我的肩膀上。再后来，人类一出现，一切就乱了套。为什么？人类做了什么？他们使野生动物失去了家园，让江河变脏了，把我们变成了他们的木材。他们把一切归为己有，肆无忌惮的，就好像他们还有一个地球一样。他们为什么要这样？他们不懂得后果吗？我也不知道。如果他们继续这样下去，不懂得保护大自然，那么也许等不到你长大。